是啊，我好心答复画给你欣赏，您不领情不要紧，还把它撕烂。王爷息怒，画案不是故意的。您不用多说，你毁坏国宝，我明天一定禀明皇上，我要让你满门抄斩。啊，雷丹，嗯，王爷刚才那幅春树秋霜图，我看不像是唐伯虎的真迹啊。大胆小书童，你想吓我？皇上亲赐的名画怎么可能是假的？来人，发表了，慢着。 其实真正的春树秋霜图一直都藏在画幅里面啊！不信我马上拿出来给你看看，学长，跟我来。王爷，哼，好，我就先看你拿什么出来，然后再把你们赶尽杀绝。哎呀，华安，你搞什么鬼呀？画幅怎么会有唐伯虎的春树秋霜图呢？现在怎么办呢？学长姐，麻烦你帮我磨磨。也没别的办法了，快，你快点帮我磨磨。啊？ 啊什么啊呀！你快帮我磨呀！我只有凭自己的记忆去画了。哎，可是唐伯虎的画意境那么高，我怎么能模仿得像呢？现在只希望宁王他不识货，能够瞒天过海。不可能啊！宁王他怎么会不认识唐伯虎的画呢？华安，你这次闯了大祸了，不但自己性命难保，还会连累画府。你现在怎么办呢？你还是逃吧。 现在没有人，你快走吧。啊，你画的？是啊，有时候我就靠画唐寅的假画为生。这幅春树秋霜图画过几百次，熟得很，希望过得了关。啊，这是吃饭的家伙，当然随身携带喽。可是怎么画那么快？哎，这才算慢的了。